伫以弗所书内底，保罗咱已经读到第1章甲第2章，今仔日要读第3章。第3章咱看去头前，保罗已经讲到真多，即个教会荣耀的奥秘，荣耀奥秘是人所袂当想象的。咱即段牧师小可甲浓缩一下，所以请咱做伙来看即个周报顶面的第1段，即个较粗的即个乌字的部分。咱做伙来读落来，正信徒拢是上帝伫创世以前拣选的，也伫基督内面赏赐各种属灵的福气互咱，将咱接纳做一伙，成做教会，佮互咱将来会当甲上帝立约的选民合而为一。教会是基督的身躯，是伊所充满的；教会也是上帝的圣殿。是用基督做触角头的酒。今仔日第3章的一开始，保罗就讲到讲，上帝予伊一个要紧的职分，这个职分就是福音的职分。这个职分就是上帝的福音，爱伊好好来传。伊讲到讲，这上帝的福音是真正一个真奇妙的。真奇妙，甚至用一个词讲，这是一个真奥秘的代志。所以咱看见上帝毋若是互咱会当得到救，上帝毋若是互咱会当借着耶稣来得到救恩，佮较要引带咱，互咱会当明白福音的奥秘。啥物叫做福音的奥秘？讲福音的奥秘，毋若是即个咱的十字架顶上帝担当咱的罪，即个奥秘。是即个过去旧约的时代，旧约的遮个人，因并无完全明白，加亲像讲创世纪，上帝甲亚伯拉罕讲，你要互万族得到福气，你要成做万族的祝福。但是对亚伯拉罕来讲，伊听无啥有啊，伊的了解是真有限的。但是咱看见新约的内底，保罗将这项代志讲出来，为什么万族会得到祝福？是因为耶稣基督，是因为耶稣基督的救恩，互犹太人以及外邦人，伫耶稣基督的救恩内底合而为一，两边合做一边，甲上帝和好。所以咱看见。旧约所无法度明白的奥秘，伫新约的内底，更较增加显明出来。这就是保罗咧讲这福音的奥秘。保罗用另外一个词会当三通，这也是基督的奥秘。这个奥秘是啥物？这个奥秘就是第6节，就是外邦人。咱做伙来读好无？第6节，伫周报的乌字遐吼，咱来读来。外邦人伫基督耶稣内面，照着福音。得以同做伙事，正同做一体，同得到应允。这奥秘就是咱遮的台湾人，咱伫耶稣基督的内面照着福音，咱也会当甲犹太人共款。咱当甲犹太人共款，成做上帝的囝儿，第一同做伙事。咱拢知影犹太人当然是上帝的囝儿，但是主应允咱，当咱接受耶稣的时，约翰福音第1章12节讲，接待伊的，伊就要赏赐咱官别做上帝的囝儿。所以当咱接受耶稣，圣神就进入伫咱的心内，咱就毋是外邦人啊，咱嘛是上帝的选民，所以这圣神伫咱的心内，这就是咱咧讲这印证。这印证就是咱是上帝的儿女。所以《加拉太书》第3章的29节讲：咱既然属于基督，就是亚伯拉罕的后裔。咱既然属于基督，咱也正做是上帝的选民内底的后裔。所以咱看这福音的奥秘，就是赢过了争执。赢过了无共款的种族，拢合而为一，成做上帝的子民。咱互相祝福，讲因为耶稣基督
咱拢真做上帝的子民。请做伙讲一来，因为耶稣基督，咱拢真做上帝的子民。第二个，保罗讲到讲同做一体。当咱接受耶稣的时阵，咱就受接纳，真做耶稣基督身躯的一份子。所以讲，这就是讲到讲规同做一体。咱真做这个福音的奥秘，也是表示咱会当甲犹太人安怎同得到应允。第一章已经讲到，上帝将对天顶借伫耶稣基督内面，互咱做应允，像讲得到救，咱的罪得到赦免，得到救恩，或者是咱要得到称做上帝的囝儿。天顶同样丰富的福气，稳定的祝福，稳定的这丰富的稳定，拢充充足足赏赐互咱。而且佫有这圣神伫咱的心内，成做咱的应允。所以咱的福音的奥秘，就是这外邦，咱这外邦人也会当得到上帝的祝福，而且这得到上帝的祝福是完全的，是完全的。袂讲什么犹太人较济，台湾人较少，无这个问题。因为耶稣基督，互咱嘛成做上帝选民的一份子。佫较要紧的部分。佮较要紧的部分，请咱做伙来看第10节。第10节，第话字安尼翻译吼，讲那对教会，互伫天里遮个办证事的有关联的，在上帝百般的智慧。在这读中文圣经的中文圣经安怎写？第10节的前面写什么？那个医生好久没回来了，来大声帮我念一下第10节好不好？第3章第10节。第3章第10节。所以讲，更较要紧的是，保罗伫迄个所在讲到，即个奥秘要照着啥物人？要照着啥物团体？互这个空中讲团的这个办证事的有关联的。咱知影圣经内底咧讲，这个空中讲团的办证事的，其实伊伫咧讲，即马讲团的是魔鬼撒旦，伊是咧讲这啊。所以咱看，即个福音的奥秘，要照着啥物团体，互魔鬼撒旦知影上帝的智慧？答案是教会，是教会。所以，互咱搁重复看即个要紧的部分。即个要紧的部分就是上帝福音的奥秘有丰盛无？有。要照着啥物团体，互撒旦知影上帝的厉害？要照着教会，各位兄弟姊妹，上帝已经定着要照着教会，互撒旦知影上帝计划的智慧到怎样。所以，咱看见教会伫一个扮演真要紧的角色。教会扮演一个真要紧的角色，就是教会安怎活出来，就是福音的奥秘活出来的管道。反款倒转来讲，教会若无活出来，教会若无将这个福音，当然教会嘛是就是咧讲人嘛，对无？就是咧讲咱基督徒，就是在你我，咱若无将这福音的奥秘活出来。撒旦伫天顶笑嗨嗨，撒旦伫天顶讲无啥物厉害嘛，无啥物厉害嘛。但是教会若将这福音奥秘挖出来，撒旦伫天顶就哎呦喂啊！上帝的智慧哪里遮尔悬啊？互撒旦知影，互撒旦知影上帝百般的规律。这是上帝伫创世以前就安排的一个奇妙的计划。这是第11节讲，照着伊伫咱主基督耶稣定着万代的旨意。所以，这个上帝早就已经计划，要照着教会，将上帝福音的奥妙传出去，
互撒旦来知影即个上帝的奥妙。所以咱看见教会的要紧，所以保罗就伫即个角色的内面，保罗就伫即个上帝的计划内底来扮演一个角色，就叫做福音的车用。咱就知影讲，这就是传福音的人。但是，毋若是传福音的人，也是要传福音的奥秘的人。因为第8节、第9节，咱伫周报内底有哦，第8节、第9节，咱会当做伙来读者吼，咱来读来。基督迄个切袂透的丰富，传互外邦人，佮互众人拢明白，这历代以来所稳重伫创造万物的上帝内面的奥秘是怎样安排的？所以保罗的角色是爱将耶稣基督迄个讲袂透、想袂透的迄个奥秘传互外邦人，互咱知影，咱会当成做上帝的选民，互咱知影耶稣基督的救恩，毋若是咱洗咱的罪，咱阁会当得到上帝的产业，因为咱是上帝子民的后裔，咱也是伫因其中内面的一份子。所以保罗为着即个伊人生的目标，伊知影伊的人生的目标，就是爱将即个福音传出去，将即个福音的奥妙，互人知影，互咱遮的外邦人知影，会当进入伫上帝的国度内面。所以保罗伫迄个所在讲，我为着遮的，为恁受了侪的患难，无毋对，保罗伤关敢受拍，拄着遮的侪的遮的陷害，但是伊无因为遮的陷害，伊就感觉失志，就感觉艰苦心，因为伊深深明着即项，伊是做即项要紧的代志，是上帝交派互伊，爱将即个福音传出去。各位兄弟姊妹，即个角色，敢若是保罗的角色嘛？即个角色，福音的册用，国语甲翻译做福音的执事，台话伊甲翻译做福音的册用。即个角色敢若是保罗的嘛？敢是咱的？也是咱的。耶稣伫上天的进前，伊的大使命就甲咱讲，恁着去，互万百姓做我的学生，互爸囝圣神的名，甲因行洗礼。我教导恁的，就教导因知，我就甲恁伫地，直到世界的落尾。各位兄弟姊妹，主的大使命，毋若是交互保罗，也毋若交互牧师，也是交互咱每一位兄弟姊妹。你我拢是福音的册用，请咱做伙讲一下好无来，互相鼓励一下，边仔人讲一下，你我拢是福音的册用，来讲一来。你我拢是福音的册用。该互相鼓励一下，咱爱忠心传福音，来讲一来。咱爱认真来传，因为这个福音的奥妙，咱也明白。咱也知影，原来咱身躯边咱遮的台湾人，但是毋管是咱的认同是中国人嘛，袂要紧。咱遮的台湾人，咱遮的外邦人，拢会当因为耶稣基督的救恩，成就上帝的子民。上帝互犹太人一切的丰富，咱拢总得会到。咱毋是伫门外的，咱会当成做厝里的人。咱将这个奥妙的福音一生伫这个顶面，直到主耶稣过来的时。所以对14节开始，保罗因为保罗写到这个所在，伊安尼讲，为着安尼，为着拄则所讲这上帝的福音的奇妙，伊感动甲跪落来伫涂骹祈祷，讲我跪落伫爸的面前，就是天顶地上拢总的家对伊来报名的。所以伊为着啥物人祈祷？为着伊佛所教会的兄弟祈祷，
其实毋但是为着伊有所教会，伊也是为着伊所关心的正信徒来祈祷，伊也是为着咱来祈祷，伊也是为着新平教会来祈祷。伊祈祷我要对着天顶的上帝、天顶的老爸来祈祷，因为所有的族群拢是对上帝来，伊看得咱一切的祈祷。保罗为着教会、为着信徒的祈祷，伊祈祷3项重点。第一项，心灵刚强，请咱做伙讲来，心灵刚强。第二项，讲爱伫听的内面建立根基，来做一个讲来，伫听的内面建立根基。第三个，互上帝的丰盛充满，来，互上帝的丰盛充满。第一项。保罗为着咱祈祷，讲，求上帝按照伊丰盛的荣耀，照着伊的圣神，互咱心内快乐勇行起来。新年啊，这旧年尾新年头，咱对咱的新的年拢有一个真期待，有一个新的出发。我想要紧的出发，就是求上帝互咱的心内的快乐刚强起来。咱有时阵拄着侪的代志，咱会野会生。包括有时阵咱伫信仰的道路顶面，有时阵咱嘛会拄着野生的时阵。讲为虾米我已经做遮尔多，但是敢若无啥看到改变，咱会生会野。但是伫主的内底。互主的荣耀伫咱的心内，照着伊的灵，就是圣神的快乐，互咱的性命活起来。你有注意到无？保罗常常咧祈祷类似的代志咧。保罗常常咧祈祷讲：上帝啊，你互阮的这兄弟姊妹，拢会当看心内的目睭，互你的光来照亮，照明我们心中的眼睛。互咱会当看到上帝的荣耀，保罗常常咧祈祷即项代志。新的年度，奉主的名祝福咱，咱也要看到上帝的荣耀。阿门。咱也要看到上帝的荣耀，咱带着较无的心，甲上帝求。主啊，新的年度，互我会当有新的快乐。主啊，新的年度，互我心内的快乐勇行起来。我可能我面对我的身体的艰苦，我的心内快乐爱勇行起来。我面对我全家也袂信主，我心内快乐爱勇行起来。我面对我这生理顶面的挑战，我心内快乐爱勇行起来。我面对我教会的服侍，我心内快乐爱勇行起来。各位兄弟姊妹，这毋是精神喊话啦，吼，这毋是精神的喊话，因为保罗甲咱讲。这个心内勇壮是要安怎勇壮？是照着上帝丰盛的荣耀。上帝丰盛的荣耀，这咱毋免怀疑嘛。第二个，保罗讲，照着伊的灵，照着圣神，圣神的快乐，咱嘛毋免怀疑啊。咱只有大胆伫主的面前，主啊，你来充满我，主啊，你互我的心真正活泼起来。互我的灵活起来，保罗也向主祈祷，为着咱祈祷啥物？求互基督，因为咱的信带伫咱的心内，互咱的疼心根基，会当甲正圣徒做伙明白基督的疼是何等的长、宽、悬、深。所以咱看见保罗祈祷的第二项代志，就是互咱的信仰会当起造起来。将咱的信仰起造起来，第一就是咱的信心爱起造起来，互咱对上帝的信心起造起来。咱的信心坚固起来的时阵，咱就会当搁较侪带伫耶稣基督的内面。当咱带伫耶稣基督的内面的时阵，咱的信心就有根基。咱的疼心就有根基，有根基，咱的疼心确实就爱起造伫耶稣基督的顶面，才袂摇转。互耶稣基督的疼摸着咱，
互咱的疼是对耶稣基督蒙着咱以后所回应出来的。耶稣基督的疼袂改变，所以咱会当发出迄个袂改变的疼。咱若是无有即个根基，咱用咱的热情来服侍，咱会拄着极限，咱会拄着极限，咱会拄着局限。但是咱若是咱更较侪连接伫主，互主的疼来启动咱，互主的疼来发动咱，发动咱心中迄个疼的炎热，安尼讲，安尼讲，亲像主的疼，安尼讲加强落去，咱当运作起来，迄个运作的气力就行。当咱无够野的时阵，讲无油啊要安怎？圣神诚做咱的油，甲咱添落去，互咱的疼心有根基、有基础、有根基、有基础。但是咱注意着讲，伊讲爱甲正拢第18节讲，才会甲拢总的圣徒晓悟迄个长看关心，爱甲其他的圣徒做伙明白。请咱甲边仔人做伙讲一下，讲我爱甲你做伙明白，甲讲一下来。我爱甲你做伙明白，毋若是咱家己教会信仰，毋若是咱家己成长。伫保罗伫即个所在讲到，咱得爱甲其他的圣徒做伙成长。这就是为虾米教会会真重视，真重视讲爱鼓励咱每一个人，拢应该爱有小组团契的生活。咱的信仰毋通是孤孤单单，毋通孤孤单单来到教会听了讲道，佮转去，甲其他的人无连结，无做伙分享，无做伙成长，即个是无下伫圣经的。所以讲我伫厝里看过 TV 就好啊。即款的观念是足有限的观念，即款的观念欠缺了团契的生活，也无将圣经对教会的描写，这是无完整的理解。无毋对，电视顶面有真好的节目，但是迄是一个补足无法度做礼拜的人但是咱来当做礼拜，咱应该就爱做伙来聚会，做伙成长，这才是一个做伙明白基督的疼。耶稣基督的疼，毋但伫咱个人的内底，耶稣基督的疼，也伫咱人甲人互动的关系内底。所以咱常常咧讲啊，猫咪人啊，讲她要做妈妈了。做了妈妈以后，生命更成长。为什么生命更成长？因为伫照顾囡仔的顶面，迄个疼心得到成长，得到成长。我在讲讲做妈妈以后，服侍佫无共款啊。看待工作的中间，人甲人冲突的迄个观念嘛无共款。为虾米会有遮大的改变？因为疼心愈来愈成长。从人甲人的关系内底，咱会当互基督的疼，搁较认捌着耶稣基督的疼。看着细囝，为着细囝的付出，互咱了解着讲这就是天顶的老爸对咱的疼。所以愿主带领咱，互咱伫教会内底，互主的疼大大充满。最后，保罗讲到第20节甲21节，伊安尼讲上帝会行做盘过咱一切所求所想的，就是照着伊所运行伫咱的权力，愿伫教会伫基督耶稣荣光归伊到万世，代代无尽。阿门。上帝看得咱的尊敬，上帝的气力是大的，运行伫咱的生命中，会运行伫咱的教会。有人讲耶稣真可爱，但是有时阵教会无讲真可爱，安尼无毋对啦。有时阵教会嘛有有限的所在。信仰真好，但是想到教会压力真大。但是咱犹原存着盼望，
为什么咱的教会有真多有限？但是咱犹原存着盼望，是因为这是耶稣基督的身躯。教会是耶稣基督的，教会是耶稣基督要充满的所在。虽望有限，但是咱犹原深信上帝的大权力会赢过咱的有限。阿免。咱犹原讲，主啊，我的家庭是要安怎？会啦。上帝的大权力超过咱的想象。阿免。主啊，我的身体要安怎？会啦。上帝的大权力要大大运用伫咱的身上，赢过咱的所求所想。阿免。上帝的大权力当然会当成就一切，超过咱的所求所想。这位上帝，这位会当成就一切，超过咱所求所想的上帝，要伫倒位得到荣光？要伫倒位得到伊的荣光？请咱做伙来读21节，21节。头前4字读较慢的台语叫做“愿伫倒位”，教会国语的叫什么？在教会中并在基督耶稣里得着荣耀。这位上帝这位上帝，这位超有能力成就一切的上帝，要在哪里得着荣耀？要在教会。在耶稣基督里面得着荣耀，直到世世代代、永永远远。请问你看，耶稣若要，即上帝若要得到荣耀，教会会得到荣耀无？会无？照即句经文来看，会无？会啦，会啦，会得到荣耀啦，会得到荣耀啦。咱毋通抓做教会，就是迷迷茫茫，会得到荣耀啦，会得到荣耀。甲边仔兄弟讲者讲，咱会得到荣耀，甲讲起来。上帝要得到荣耀，上帝要伫倒位得到荣耀？当然伫教会内底嘛。甲讲干那伫国 TV 得到荣耀，哪有可能？当然嘛，伫身边教会嘛会得到荣耀，伫咱的中间嘛会得到荣耀，伫咱的家庭中间来得到荣耀。这毋是互咱骄傲，是因为要照着咱的见证，互伊的名伫这地上得到大的荣光。各位兄弟姊妹，教会是荣耀的，毋是因为咱的教，是因为耶稣基督无限的恩典、无限的奥秘，是因为上帝极大无比的快乐，是因为圣神伫咱的中间做奇妙的工。所以咱会当成做荣耀的教会，互主的名得到荣耀。今仔日是信徒好会，愿主带领咱每一年、搁较互主得到荣耀。也愿新的一年，咱的家庭、咱本身会当搁较活出主的荣耀，因为咱是互上帝得到荣耀的工具嘛。咱做伙来祈祷，咱来为着教会来祈祷，咱来为着咱新的一年，咱的家庭来祈祷，求主，互咱心内快乐刚强起来，求主，互咱的信仰有根有基。求主将伊一切的丰盛充满伫咱中间，咱开嘴来祈祷。哈利路亚！主啊，阮跪落伫你的面前。主啊，因为你是天顶地的拢总的，拢是对你来。主啊，求你照着丰荣耀的丰富，对你的神，互你的权能，互阮的心内勇行起来。主啊，互阮的信心。互阮的挺心伫你的内面，根基起造起来。主啊，互阮会当甲正圣道做伙明白你的丰盛，你的恩典。主啊，会保护你的性命。主啊，愿你的名得到大的荣耀，
愿你会行做盘过阮一切所求所想，愿你伫教会得到荣耀，愿你伫耶稣基督内面得到荣耀到万世，得到荣耀到永世代。主啊，感谢你，感谢你，感谢耶稣，主啊，感谢你。主美的天父上帝，阮感谢你，学了你。主啊，你拣选保罗，互伊成做福音的车用，将即个你福音的即个奥妙传承互阮，互阮看见虽讲阮有限，但是阮所得到的福音是遮尔无限，遮尔荣耀。主啊，求你帮助，互阮伫新的年度，互阮生命教会。求你照着你阳光的丰富，互阮心内的快乐会当勇行起来。主啊，互阮心灵，因为你圣神的同在，大大勇行起来。互阮的信心，互阮的听心，会当有根基，会当互阮甲众兄弟姊妹做伙明白你的疼是怎样的长、宽、悬、深，互你。大大充满伫阮中间，主啊，阮的家庭要互你来充满；主啊，阮的新年的假期要互你来充满；主啊，阮的教会要互你来充满；主啊，阮所做的一切，愿你亲身用你的大权能，互阮的心内个人更新，互阮的教会更新。因为阮知你要得到荣耀，你要照着教会得到荣耀，你要照着基督耶稣得到荣耀。愿所有的颂赞拢归伫你，直到万世，直到世世代代。愿咱的祈祷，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门。